这里就是墓室啊？跟你想象的一样吗？胖子，点灯。嗯。从这些文字上面看不看得出来，这里葬了什么人？墓室里面当然有石棺了。哎，你们不要这么大惊小怪的吓人好不好？不好意思啊，我稍微激动了一下下。大哥，你稍微走慢点，我看得特别晕。我又不是你的教科书，有本事你自己下来啊！好好好，我不说话，你走稳点啊。三爷，有东西。还记得程程说过的那些人头吗？这墓穴的主人把人头割下来祭天，身体却放在这里祭人。这尸体应该是战俘，奴隶是不可能戴首饰的。喂，干嘛呢？我再试试有没有机关。三爷，我到里边看看。这鼎是用来放祭品的，你小子想当祭品啊？三爷，你别吓唬我，我胆小。这好东西还真不少。别动！天黑之前必须离开这里，不要碰这里的任何东西，轻轻过去，千万别把它关走。走。
海上，你在哪儿？我在，什么事儿？海上呢？我在，我怕我说话你又怪我。你不用搭理他了。吴邪，你们这是在哪里啊？我在通道里。这里的装饰开始考究，应该是主墓室。哎，这洞应该是刚挖不久的，土还很新。应该是那帮盗墓团伙挖的吧？看样子他们挖这个洞挖得很急。不过这个洞不像是从外面打进来的，倒是像从里面打出去的。哎呀，他们该不会是拿了文物已经出去了吧？不一定，他没有从原路出去，看样子应该出变故了。我们恐怕得快一点。既然有人帮我们趟过雷区，咱们就别婆婆妈妈的了。接近地下主墓，你们有没有觉得突然变冷了？这装饰考究多了，估计快接近主墓室了。这道门卡死了，从刚才的盗洞看来，这扇门应该是被人从里面打开的。我们进去看看，大家小心，跟紧点。这灯还没灭，可能还有人。这里怎么这么多士官？你不是会古文吗？看看写的什么。我看看。
吴谦，你稍微稳定一下，我扫描一下碑文。应该是记述了这个石棺棺主的生平。是什么人啊？好像是鲁国的一个诸侯。啊，不管怎样，咱们现在总算是知道载到谁的斗了。但是这么多棺材，到底哪个才是他的？这里一共7口棺材，是按照北斗七星的位置排列的。我们分头看看棺材上的铭文和细节，看看会有什么发现。这些铭文好像都差不多。三爷，是把枪。看来是那些外国人留下的，你拿着吧。这个石棺是开的。这石棺有被铁锹撬过的痕迹，而且撬痕是新的。盘子，别动，正主在他下面。闷油瓶去追了。刚刚那个肯定是盗墓团伙的人，等把他抓回来，非得让他把知道的一切全都吐出来。那也不一定。他们是喜欢群体行动，刚才只是一个人，估计也就是个来倒斗的吧。这里有2个耳饰，咱们先去看这个。小心点。
七星移关，我好像在爷爷的笔记里见过。三叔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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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潘子，三叔，潘子，三叔。吴邪，你们那边发生什么事情了？三叔，潘子，三叔，海生，你能听到我说话吗？能听到。发生什么事了？我不知道，刚才三叔和潘子突然就不见了。不见了？他们怎么会突然不见呢？我也不知道。不过，他们应该不会丢下我一个人不管的吧？再说了，刚才又没有什么打斗的声音，他们就像人间蒸发了一样。你别着急，慢慢说。我怎么能不着急啊？现在这有7口棺材，还有一具陌生的尸体。三叔，潘子，三。随便说什么，我就想听到声音。现在我一个人在墓室里，我害怕。哦，你别怕，我们在。刚才那个就是七星一关，我在爷爷的笔记里看过，七星一关就是指墓室里有7口棺材，其中只有1个是真的，剩下的里面全都是机关，如果开错一个就死定了。那你是说，那个外国人中了机关？我想应该是吧。他们以为所有的棺材里面都有宝贝，结果反而被拖进了棺材。哎，这有个洞，说不定我能出去。喂，海生，你听得到吗？听得到。我这边有一个岔口。我看不清楚，你说给我听。哎，算了算了，我就凭凭人品吧。哎，等等，你忘了小哥让你什么都不要碰吗？你还是小心为妙。
我在这儿放一个标记，这样三叔他们就可以找到我了。哎，那儿有个洞。你觉不觉得这地方有点眼熟啊？嗯，这不是我刚进来时候的墓道吗？我怎么又回来了？你说我容易吗？第一次进墓室，到哪儿都碰到粽子，连口气都不让我喘。我现在只想赶快找到文物，让三叔他们找到我，带着文物一起回家。吴邪，你可千万不要气馁啊！我知道。哎，刚才那个图上面，说不定有什么线索。哎，你先别动，我看看上面写的什么字儿啊？上面哪是字啊？都是些鬼画符。哎，这有一张地图。哎，这该不是古墓设计图吧？这个是墓道，这个是七星仪关，那旁边就应该是……上面没有画着我刚下来的墓室，他们应该没有去过那个地方。这个是我刚才爬过的洞穴，这个就是刚才那个分岔口。哎，吴邪，你看另外一个分岔口上面写的是什么字儿啊？他，你们看啊，这个是我现在站的位置，可是这个图上分明就画着，在这个旁边还有一个墓室。对，连接那墓室之间的是条虚线。这么说，在这个墙的旁边有一个密道。我研究过石头暗门的结构，触碰暗道的机关一般都是平板。如果真的有暗门的话，这里面一定有一块石头是可以活动的。
哎呀，你不要着急啊，这地底下没信号，我也没办法。哎，你该不会想要下去吧？刚才吴邪触发机关以后就再也没有消息，说不定他已经出事了，你知不知道啊？三叔没允许你下去。三叔是没有允许我下去，但三叔可没有不允许你下去吧？还愣着干什么？赶紧上来！我还以为你要杀我呢。刚才实在没时间解释了，手。小三爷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我们还是快走吧。要是等他们爬上来，我们就完蛋了。这个坑道一定是那些修木工匠留下来用来逃命的。只要我们沿着路跑，就一定能出去。等一下，我已经走了好几遍了，一个出口都没有，根本就是个迷宫。那我们待在这里也不是办法呀。我操！这他妈什么门？怎么这么想开？原来又是你，吴邪。哎，边上那你哥们儿吧，让丫把墙撂下。我，王胖子。王胖子，哎呀，你们也从这儿摔来了？小三爷，你们认识啊？刚才在主墓时吓我们的怪物就是你啊！哪儿来这么多怪物啊？都这么长时间没见，吴邪，你怎么还这么天真啊？哎，对了，你这朋友怎么回事啊？爷刚才就是过来打一招呼，你抬枪就打呀你，够狠的你！谁让你装神弄鬼啊？那是你们反应过度。喂，小心啊，有尸变！啊！火，只有火，借我个火啊！借我个火啊！嘿，回来！
贤，收到，请回复。收到，请回复。如果再没有信号，我们就下去找人。行了，他暂时追不上了。歇会儿，歇会儿，歇会儿，在辅助座上歇会儿。这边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，小心。那是什么人啊？佣兵。佣兵。怎么样了，兄弟？啊，兄弟可别死啊！你怎么着也得让我王胖子知道我欠谁一条命啊？叫什么呀？胖子。我叫胖子。伤口不深，帮我按住他。你要干嘛？他肚子里钻进去了一只。你看我干嘛呀？反正以你们的表现来看，我更小心他。多嘴了啊！来吧。这只已经死了，运气不错，都是些没有毒的小尸鳖，如果不消毒就会感染。胖子，你帮我照一下。忍点啊，潘子，这回没事了啊！这回你死不了了。你只要死不了啊，出去哥们儿请你吃烤羊串去，实在不行吃烤鸭也行。烤鸭反正就贵点。我跟你讲啊，北京的烤鸭特别好。哎呀，胖子，都这个时候了，你能不能正经一点？我这不安慰他吗？你们南方人不懂，全聚德烤鸭香着呢，真的。你喜欢吃挂炉的还是喜欢吃？有声音。这边，胖子。哎，麦克瓶呢？小哥，小哥。
怎么样？我喊了半天没动静，好像没跟上来。吴邪，收到了吗？我加强了信号。你那怎么一片漆黑啊？我说你小声一点，这么大声，万一把粽子招来怎么办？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不过潘子受伤了，情况不太好。吴邪，你身边的人怎么好像是王胖子啊？对啊，是他。啊，你这东西能看见我是吧？哎，别动啊！你别动，压在哪儿呢？他在上面。哎，不是汉少，这怎么突然出现一个王胖子？你们好像还认识啊？哎，就是在内蒙救我们的王胖子。哦，就他呀？不是，他怎么会在这里面啊？行了，我问你正经的，你怎么会来？我是跟踪阿宁跟到这儿的啊。上次咱们在内蒙的时候，我就怕这娘们儿后边有什么阴谋，所以出了内蒙，我就一道跟着她到这儿了。你们怎么来到这儿啊？我们也是怕他们盗文物，所以就过来了。哟，那咱们哥俩这算不算就是他娘的缘分呢？哎，别闹了，胖子，刚才那个血人是怎么回事？看他们那打扮像是阿宁的人，就是不知道为什么变得他妈的一见人就咬。你瞧这给我弄的这，他这手一碰我的肉的时候，跟火烧着似的，疼死爷了。是，伤口都黑了，就像被烟熏过一样。就是啊，亏了爷命大。哎，对了，你们俩怎么找到鬼洗了吗？鬼洗是真的。妈，合着你们俩嘛都不知道就跑这墓里头来了是吗？那卢少王你总知道吧？鲁殇王我知道啊，他就是一个诸侯王嘛，能够借阴兵打仗。这什么呀？来，胖爷给你普及一下，所谓的鲁殇王，所谓的阴兵借道，不过就是噱头而已。胖爷要不给你普及一下，你这脑子就想破了想不出来，知道吗？你不是说你是跟阿宁来的吗？你怎么知道这么多鲁殇王的事儿？你这叫什么话呀你？我这叫职业精神，从来不打无准备之仗，知道吗？哎，接着说。不行，能让我坐着说吗？走。我跟你们俩讲啊，这鲁殇王，与其说丫是一将军，不如说丫就是一盗墓贼，知道吗？传说他的军队白天休息，夜里行军，而且经常啊，是走着走着，突然从一地儿消失，然后突然从一地儿冒出来，并且冒出来的地方啊，以坟地居多。你想啊，古时候那人那思想多封建迷信啊，所以传着传着，就传出来阴兵借道这么一说，啊。可是你凭借这些信息就得出结论，会不会太武断了？哪止这些呀？啊，就刚才，咱们都见的七星衣冠，历史上都有记载的。其实那就是盗墓贼发明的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啊，他们觉得自己活着的时候盗墓太多，怕死了之后遭报应，所以才布下这么一局。哎，那你能分出什么是主官？这哪能难得住胖爷我呀？我跟你讲啊，这特简单，你就弄一撬棍，把那棺盖撬起来一点，弄一铁钩伸进去这么一勾，你瞧瞧勾起来的是什么，不就结了吗？哎呀，可是恐怕咱们瞧见那7口棺材啊，没一个是真的。啊？包括这个王墓啊，也都有可能是假的。其实一开始我也想不通，直到啊，最后我掉到这墓道迷宫里面，
我才突然发现，这儿原来是一西周墓。什么？西周墓？那这么说，我们不是在逃生通道里，而还是在别人的墓里。我早就猜出来了，谁会把逃生通道挖得像迷宫一样？可是不对呀，怎么会有人会把自己的墓挖在别人的墓上面呢？哎，从风水学上来讲，还真就有。把自己的墓啊建在别人的墓上面，这叫什么？叫藏龙穴是吧？好像就这名儿。只要你命里配合，加上布置得当，那对风水来讲是特别的好啊。所以呢，据我分析，这鲁商王的棺材很有可能就在咱们面前这西周墓里。如果你真的懂风水，你怎么会跟我们一样困在这里出不去呢？哎，对了，潘子，话说回来，之前你们怎么就突然消失了呢？我也不是很清楚，当时不知道碰到什么机关，整个人就掉下去了。后来在石道里就碰到你了。那三叔去哪儿了？我也不知道。胖子，王胖子，怎么了？你告诉我，你到底是怎么下来的？你说实话，那个血人是不是你招来的？哎呦，冤不冤呐？就刚才，你不也瞧见了吗？丫拿枪打我，我当然得跑了。我跑着跑着，我突然觉得后边有人追我，我一回头，哟，这不小哥吗？然后小哥让我站住别动，他照那墙上好像踩了什么机关，我本来还以为他是打算救我呢，谁知道一掉下来那么多虫子呀！他这是要害死我，这是。小哥对这个墓穴非常了解，他身上肯定有问题。之前我一直觉得，只要有他在的地方，就有一种安全感。可是听你这么一说，我也觉得他知道好多，好像什么事情他都能料到。别急，看清楚再说。你去哪儿了？那血人呢？喂！肯定是那小娘们的人。哎，这虫子胃口够好的呀，呵，这吃的。这不就是追我们那血人的手臂吗？肯定的呀，一群棒槌，这不蒙事儿呢吗？这两下子都没有，就敢来捣鲁殇王的斗，找灭的这是。小心！懂啊？哎，胖子，她不就是那阿宁吗？对啊，没错啊，就是这娘们儿。要不是她当初追咱们，咱们在内蒙能跑得跟兔子似的。烧成灰我胖也认识，落我手里了啊！别动！哎，她也没伤到我。你太天真了吧你！
胖子，有绳子吗？有，你干嘛呀？捆起来呀！没瞅这娘们属狗的吗？逮谁咬谁呀！快点！哎，他已经受伤了。吴邪，你这天真吧，是病吧？你给我这演电视剧呢？你英雄救美这戏码唱错调了吧？啊？哼，你们俩，这我保管会儿啊。来，你没事吧？慢点。哎，没有病，你干嘛？他身体里有尸鳖。小三爷，谢谢。哎，别动。没事，我们不会伤害你的。人家路窄啊，不过算你命大。瞧你小模样，长得也不赖。但凡遇到坏人，肯定是先奸后杀，杀完再奸，奸完再杀。怎么回事？刚才有一只尸鳖钻进你的身体里，不过现在已经取出来了。周子，他们呢？谁啊？我朋友。哎呀，就你手里头那几个烂蒜，早就……我们只见过你一个人。小七，姑娘，到底发生了什么？哎，你们来的目的是什么？拿了什么文物啊？我们还没拿到。还没。小三爷，不是吧？你怎么样？怎么又晕了一个呀？小哥，吴邪，吴邪。刚才怎么回事？是尸鳖的毒气。我怎么会中了尸鳖的毒啊？你傻呀？肯定是刚才那娘们儿咬他那尸鳖是有毒的，然后他又咬了你，就把这毒气传染给你，你还救他。只能暂时压制毒性。你需要治疗。不过我还真是头一次听说人血还能治病的，要不给我也来一口吧，我正减肥呢。这墓里还有样东西可以救他。同样是尸鳖的毒气，他就没事儿，小三爷为什么出了问题？疫苗，为了以防万一，下墓之前我们都注射了疫苗。这个不会让毒气进入到血液，但是对其他人都没有用。喂，海少，听见回话，海少，吴邪需要治疗。别说话，把耳机拿起来。姓嗨的，你还说话呀？海少，你死哪儿去了？赶紧回话呀！吴邪要死了！吴邪，
现在开始你要听我的，否则他们俩就没命了。跟我说话呀！怎么没有声音了？不能啊，就这信号再不好，也不至于突然断了。刚才里边有人说话，听着也不像海少啊。一定是出事了。能出什么事儿啊？这荒山野岭的，啊，除非是遇见鬼了。少扯没有的。你还有同伴在上面吗？有他，他们有一组人一直守在上面。难道是他们绑架了陈和海少？我不知道，我们已经失去联系了。如果上面真的还有你的人，他们会伤害陈和海少吗？我所得到的命令是必须要在天黑之前回去，他们不会等没有回来的人。如果在天黑之前我没有活着上去，你的朋友就会有危险，他们就会被丢在原始森林里。没装备，想走出这片林子，不可能。还有时间。不行，我们得赶快找别的出路。别闹了，就你们几个残花败柳，没戏。哎，你小心！不用你管。人说不用你管，走啊！走吧。估计安宁的手下是凶多吉少了。哎，一会儿别告诉他血人的事，我怕他受不了。他会知道真相的，但要等我们先出去。不管怎么说，我觉得这地儿越来越邪门了，哥几个多留点神啊！走。哎，我扶你吧。你别逞强了。我说了不用你管我。我没别的意思，你看你一个女孩伤成这样，出不去的。就是啊，扶一下怎么了？又不会怀孕，别拖我们后腿啊！来吧。这里有路。游着，别等道。你没事吧？可惜毒死了。那个潘子，你嘴也让识别药了啊？有什么话不能一口气说完吗？这他妈叫路啊！啊！你们家路长这样，这是一面墙，这叫墙，英文叫 wall， 长城叫 Great Wall， 这叫……反正我们家路不长这样。里面有光，先把墙拆了。我操，这都是什么花？都能上春晚了？啊！哎呀，这地方没准能通向外边。不管怎么样，我们都要想办法出去。哎，这简单啊，交给我吧。来，
搁里边啊，别伤着。哎，行吗？行吗？你也不打听打听，你胖爷我是谁？到底行不行啊？嘘，小声点。哎，我说，他们怎么知道我们的名字？莫非他们也是那帮境外盗墓集团？对，就是他们。你为什么弄坏这些机器？你不想跟吴邪保持联系吗？当然想了。可是你刚才也听见了，他要拿我们威胁三叔跟吴邪。他们在墓里已经够危险了，就别听了。也是。胖子，别浪费时间了。胖子，快点啊！喜洋洋，喜洋洋，红太狼，灰太狼。你呀，胖子，你快点！老爸，老爸，你要去哪里呀？阿门。可以呀你，别光顾吹我牛逼啊！爷疼死了，大把手都让我起来。那险人了，快走！快走，别看了，走！不是吧？这他妈也叫路？不管是不是路，我们都要过去。小三爷，你先走，快！别看了，快走！小心，小心啊！胖子，过来啊！胖子，把手给我，快！
说那西周墓的主墓室，那躺着那一定是武商王的肉身。这老丫头啊，够他妈缺德的，血战鸠巢不说，还他妈的把人家这斗给倒了，自己住进来。碰上你胖爷，我算你丫倒霉。今儿爷就来替天行道，让你知道知道，倒斗的没好下场。没错，倒斗的都没好下场。没错。你看我干嘛呀？我可是来保护文物的。不许看我。最好是这样。哎，那血人呢？跑了。到底什么血人？哎呀，哪儿来的血人啊？这儿他妈又不是东北，雪人是不是？哎，你们哥几个踏踏实实在这待着啊！爷下去瞧去，让你们看看王胖子怎么保护文物啊！哎，胖子，你慢点，小心啊！抓紧了，抓紧点儿，慢点儿。你们就在上面等我啊，等我信号我再下来。三叔，三叔，这儿。吴邪，你个小兔崽子，你跑哪儿去了？害我担心死了。都没事吧？我没事，不过潘子受伤了，陈真诚和嗨少在上面也有危险。是啊，他妈现在你们都没事儿，事儿最大的是我呀。那谁，你什么三叔还是三婶儿呢？你没事拿手电筒瞎晃什么呀你？你没事自己吓自己干什么？废话，这他妈什么地儿啊？突然冒出一东西了，我哪知道是人是鬼啊？你就是在内蒙救吴邪那个胖子是吧？你别乱动啊，抓好了别掉下去。潘子，你的伤怎么样？不打紧，谢谢三爷关心。三叔，你刚才……哎，小三爷，小三爷！小哥，吴邪发生什么事了？他中了识别的毒，暂时没有危险。小哥，我找地方上去，你帮我看着吴邪。不是让你们等我信号再下来吗？急什么呀？艳福不浅呐！哎，我说，你身上的几十斤白肉可没白长啊！我去你大爷的！这他妈叫艳福不浅啊！哎呀，把爷这身神膘给你试试。哎，勾住了，衣服勾住了。得罪，祝二位百年好合，早生贵子，早生走。
你手上有血迹，一碰尸嘴马上会尸变，千万不要乱动。吴邪，吴邪，没事吧？没事。三叔，我怎么掉下来的？小哥救了你，谢谢啊。多谢。我没事。有东西。什么东西？这小嘴里含把钥匙，是够难受的啊！这体内竟然还有一个弩机，怎么有弩机在体内啊？通常把弩机放在体内，是为了避免有人取走他口中的宝珠，或者肛门的玉塞。这只要一取走的话，弩机马上就会启动，剑就马上破体而出。因为这个时候人和尸体的距离往往是最近的，想避都避不开的。三叔，那我们要怎样才能把这钥匙拿出来？让我来。三叔，怎么回事？这可能是苗疆保存尸体的一种方式。这尸体就像一个容器，当你把容器中的东西取走之后，容器就没有用了。钥匙，这钥匙是用来干什么的？如果这钥匙在这尸体上，那这东西应该就在它附近。